各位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钟宇群阿群妹。其实也按多年来，迄讲大家有看新闻嘅话，应该有发现到，全世界人口嘅年龄啊，全部就进来进台，包含台湾就来到嘅呀，按到高龄化社会，这个高龄化的社会，所以其实读到呀，按用高龄化嘅社会，包含爱去家，也唔单像係斯坦人嘅问题，也可能係包含像按用嘅中生代，甚至含較後生嘅聲音咧，全部都會影響到。也甚來有關呀斯坦人嘅照顧啊，韓國家到嘅日常生活當中，有呢條知識我來好好同大家來分享。今日節目當中就要來同大家來講哦。節目當中同用輕哦，邀請到呀三岸社區發展協會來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佢哋做嘅事情。先來分享理事長劉尚偉理事長分享。大家好，我是劉尚偉，很高興參加今天的錄影，謝謝。歡迎理事長來到節目當中，接下來分享常務理事黃金生，常務理事分享。大家好，我是黃金生。當歡迎來了，大家打嘴鼓下。哦，歡迎兩位來到節目當中，來同大家來分享下三岸社區發展協會。其實三岸社區發展協會係啲呀桃園嘅平鎮這個地方，對不對？平鎮這個地方有一個按到三岸社區發展協會，我就董上來啲，因為今日來到節目當中嘅這個理事長，不是客家人，對不對？但是因為在這個環境，小口嘅糖也是一滴滴的客家話，對，一點點平鎮嘛。常務理事係行人我講下，我就撈到講，哎呦，平鎮呀，應該係客家莊哦，應該懂到客家人哦，結果其實好像不是這樣哦，對不對？不太一樣。那這個其實冇共用，對。嗰時候也其實沒同樣三岸社區發展協會，這個規則組成它的整個建立是有關係的。我們是不是可以請理事長跟大家來介紹一下三岸社區發展協會這個協會裡面它的組成？其實這個人口結構還甚至畫在你們的 logo 上面。我們三安社區其實它是由3個里來構成的，就是有華安里、東安里、新安里這3個里。哦，三邊都有安，都有安。那3個里總共有13000多人。那這人口結構裡面呢，我們有五個族群它是都蠻均勻的、平均的。對，那有我們的。在我們協會的 logo 裡面我們有看到這個稻米的部分是屬於新住民，因為東南亞的新住民他們的主食就是稻米。那我們在中間上方這個有一個客家桐花，對，桐花就是代表着客家人。那我們在靠右邊這邊有一個地瓜。這個長了葉子的地瓜，這屬於閩南人的一個象徵。對。那下方有一個芋頭，芋頭就是屬於那個外省人。對。那在這正中央有一個菱形的，屬於原住民的祖靈之眼。那這五個族群的代表的圖案把它組成一個類似三合院，就代表三安地區的一個族群融合。哇，懂這設計蠻有巧思的。對，真的很有巧思，而且度後就老家的現在的這個人口的分布就差不多，族群的分布差不多是這樣的比例的，差不多就係按呢。對，嗰時候來同大家來分享，要在協會以前先同大家來小嘅幾條嘅 logo 嘅，知道當神奇，韓國咩都有意義。嗰時候有三岸咩三咩里，然後名字都有安，然後就結合在一起，變做一類對社區發展協會。其實這個協會我知道懂貼片，不過一開始當初為什麼這個協會一開始會成立？為什麼當初會成立呢？我們在成立的時候，成立之前是發現，我們一些長者退休以後，在這個社區，他可能每天做的事情就是在公園曬太陽。因為退休就是那就是沒有事情做，沒有生活的目標。那我們就想說，可以為這些長者做些什麼事情。那在經過社區幾位就是士紳討論之下，我們就成立了這個三安社區發展協會。大部分是鄰里長
这样子讨论之下，成立了三安社区发展协会。那为了要进一步去照顾这些长者，我们在103年成立以后，然后到106年中间，就我们在106年参加了社会局的关怀据点，关怀据点的计划。那这样子来做经费的申请，然后办理课程，来让长者来上课，就是一些延缓老化的一些课程，对，那这帮助他能够比较健康的过完这退休生活这样子。对，鼓手都压哈没有呀，我10年，差不多10年的时间了。对，理事长加入了多久？我已经今年第6年。今年第6年。对，常务理事讲几久？7年。7年，哇，都懂久哎。其实鼓手以后在协会整体来讲，就是其迄味道爱照顾也着师太人，希望佢着退休过后嘅日嚟做得有較多事情做得做。因為較無閒，佢着嘅可能腦子啊、身體啊都會更挺同，會一直活化。对。所以在這樣子的活化狀態下，佢着就唔會老化到安家，希望可以讓他們延緩他們的老化。對，所以才有這樣子的一個協會。那接着下來又兩度補出過，還有鼓手也有這個日照的部分，包含課程的部分，全部都強下。做得按樣講，也係為到愛照顧師太人來嘅一個協會。但是我很好奇，其實兩位在裡面都作為案球的時間，都貢獻了非常久的時間。當初為什麼會有這個起心動念要加入？因為每一天按鍵單的事情，讓我想想退休的時候。大家都幻想退休的時候要幹嘛？要環遊世界。因為講到現在了，愛過自己嘅想法，唔過兩位冇強用，兩位退休過後，就是還會願意貢獻自己的時間在這個地方，為什麼呢？就我們其實感觸很深呐。那我們是覺得在我們自己要退休的時候，會不會也需要一些幫助？所以我們在能夠幫助別人的年紀然後就去計劃怎麼樣幫助社區的長者。對，先把這個社區的這種幫助的機制建立起來，以後自己也可以享用得到。理事長現在還沒退休？還沒有，我本身還有工作。還有在工作。對。那寵物理師，你退休嗎？退休嘞，但是你現在是在擔任，就是也是照顧長者嘅工作。所以其實我聽說亞哈迪協會底度嘅志工的平均年齡大概是多少啊？目前我們志工有68位，這麼多？對，平均年齡大概在63歲。63歲，其實咩係師太人，咩可能動做阿公阿婆嘅呢？對不對？對，都是。錯冇，動做阿公阿婆嘅。做乜解會想到會來參加安樣嘅協會呢？寵物理師。我可以講真話冇？最近啊，當然都係講真話啊。其實當初係本人。班片班紅落來啦，講本影片落來啊，開玩笑的。我現在開始家就呀協會我成立這個快樂農場我有人數，因為協會啊條當初好多細妹細來還少，鼓手就講看有誰來聽落來聽書係冇？比如搭嘅寡棚啊，也得全部蓋奶啊，也就誰來做就講我睇就冇話講，你係你夢做啦，就按落來。我說你同亞太太亮啥？太太係大隊長。大隊。亮啥就強用來到亞協會底度來聽書。
少。古时候呀，真嘅迄天係出到本人青皮膚嘅事情，啊，不過也就會現代社會真嘅會面對到嘅事情。我們接下來的社會就是會面對這樣子的事情，高齡化的社會，也就斯坦人也就應該用辦去照顧也就，韓國社企做得來做嘛嘅，有可能就會再來學習嘅，用講啊時間一下就到嘅。其實社會制度係做嘅非常多嘅事情，所以也就做嘅乜嘅事情咯，先休息一下，等下再來再個繼續來同大家分享哦。要轉到福起來咧，我係總演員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桃園平鎮的三岸社區發展協會。一個協會就係有呀三個里哦，三個都有按一個咁樣嘅個里，佢合作共下啊成立一個發展協會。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去關懷一個退休過後嘅斯坦人家，就做得做嘛嘅。故說有安排嘅當到課程，對不對？聽講家到嘅課程係黏嘅課程，滿的課程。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們要從幾多點上課到幾多點嗎？好，那我們社區發展協會的關懷據點的課程，對，我們一個禮拜5天，早上下午都會有課程，早上下午所以都有，總共有10堂課的課程。10堂課，對，我怎麼覺得比我大學都還要多課？對，那課程的早上大概是9點到11點半。好，那下午的話就從2點開始到4點半，對，這個課程，那有長者是10的課程都會參加。所以只要他們出門一歸日咧，就有事情做得做。對，因為中午要回去休息。中午有睡午覺時間。對，所以回家休息。對。那他們就是從協會回到家裡，會動遠嗎？距離會很遠？大概都在社區附近啊。對。唔會啦，5分鐘、10分鐘都對。行路就做得到哦。有附近的點點。有比如說可能走路它某方片呢，會在家的轉移，有這樣子的狀況的嗎？需要就是可能走路沒有這麼方便，要載他們回去。會跟他申請那個長照2.0長照車，就也會有方法讓他們是會家的。省這樣。嘿，想要出門，就是他們只要有想要出門、想要去社區上課，就有方法可以讓他們就是方便的去上課，然後去參加活動，然後中午吃飽有公餐嘛，做得吃飯，吃飯過後就算專部卡休息哈，下晝頭再過出來上課。那這樣他們上課跟內容差不多嘛？該上課的內容大概是什麼？課程分很多種哦，我們大概以3個月一期哦。會安排比如說素描課啊，或書法課啊，還有一些健康促進律動、聽音樂運動這樣子啊，律動的課，還有一些手作 DIY。那我們在去年中也導入健走杖哦，對，健走杖都是可以幫助他們。該不會是蘇雍赫老師吧？是，對，蘇雍赫老師，對。因為蘇先生，咩要來送福起來咧，會不會接嘅運動嘛？他也有教我們健走這樣的運動，很棒很棒很棒。推廣，還蠻努力在推廣這個，對。哦，對，健走這樣運動，對，所以其實像按用嘅運動，也係講按用嘅課程、按用嘅活動，看得出來哪一個課程最受歡迎嗎？我們最受歡迎的是書法課跟素描。真的假的？書法課跟素描課，真嘅。而且我們常務理事是都有參加。真嘅。常務理事同大家來分享一下，因為所以是志工跟長者大家都一起上課嘛，都可以一起參加。常務理事分享一下，這麼個親好是送嘅書法課同素描課。因為吼，我從細就喜歡畫畫。啊，不過畫都冇好，畫都冇好，倆協會哈有按好嘅課程，你當我參加，加減學哈，係學到從倆有這樣嘅辦畫展，人家都得參加。還有哦，有展覽，有這個展覽給大家看就是了。哇，這樣會很有成就感呢。成果展嘛，就是一個課程結束以後，
那一年会办一个成果展，就斯坦营长辈会看到给他的给发多亚蛋糕展览，对，哦，这样子很有成就感，对呀，很棒。那下台时没可用，下师就你2年才有参加啦，现在还冇时间，你2年当有时间去下，参加下台没加感谢啦，感谢，不过也是有这个写书法，是不是对长辈的这个肌肉的训练其实也是蛮好的？对，他是主动的去训练肌肉哈。那有些长辈其实手会抖，那经过2年3年这样训练下来哈，他其实是可以写得很稳、很漂亮。对，是对老化这件事情是有一个帮忙的，对。所以我们其实这个课程很受欢迎，因为它是常态的桌子要摆着每个人一个位置这样子，所以我们目前只有32个位置，限量，对，限量，所以蛮抢手，后面还有人在排队，对。那最热门、最受欢迎、最多人参加的？我们最多人参加是礼拜4早上，会有80-90个人长者来，按抖音哦，对，我100撒哎。目前编那个桌次已经编到16桌，每桌6个人。什么课程这么多人？它就是一个健康促进，就是请老师来带动，听音乐带动，然后除了动态以外，还有静态的 DIY。手做就是训练手眼协调这样子，所以其实对于长者的健康帮助很大，延缓老化。对，其实按用迄最近迄青好嘅运动，韩国送一团亲密哦，嘅宠物理师有讲。本影片落来，不过实际上唔係本影片落，迄拄好需要佢來聽書，需要他來幫忙嘛。這個啲菜園地度啊，有動到他從嘅事，我有西蘭人，我有南美人來做，要男生來處理。嗰時候寵物理師就搞落來，也就團隊。咩因為按呢？我覺得沙奇嘅發展下飛有很卡多東西，有很卡多事情合作，包含七家妹創了一個品牌，對不對？這個品牌叫做福樂山。对，福樂山安的品牌。那我们这个社区的产业创造这个产业的出发点，就是说我们在长者公餐，我们在106年开始做关怀据点的公餐的时候，那时候是6个时段，6个时段。那经过3年，我们在110年的时候，把它升级成为10个时段的时候，发现，整个经费使用很大，对，所以我们需要经费的挹注。那我们就是想说，从社区的产业来着手，就是销售一些社区的产品，然后扣除了成本以外，盈余就是挹注在那个关怀据点的公餐还有课程的费用，这样子。所以一开始会有这个品牌，也是因为社区里面有一个菜园，让长者他们自己去做些，他们自己有事情可以做，没得法把它凑。所以一开始有一点点农产品，那一开始就是有一些可以做一些加工品的部分。意外的就有果干黑毛。好，因为我做果干人家有种购置以后种芭蕾啦，种咖啡啦，购置过后，给人家就大家喊了就讲人家是唔睇嘅东西是唔睇嘅东西，按样处理，就大家喊了就讲来可以做果干，就慢慢的发想出来的，就是你做果干卖果干，就说在挹注到协会的关怀据点。对，按永清韩国今晡日带来嘅有4種無香用嘅果乾，來小解一下。4種係都呀哈，現在都有，平常都有在推出的產品，來同大家來分享介紹一下。好，那我们这个果干有4种口味，一种是珍珠芭乐，珍珠芭乐，这个芭乐这我跟外面看到的芭乐干的颜色都冇相用外面的会比较绿一点，这个颜色不一样，这感觉比较天然的颜色，对，比较低温烘焙它需要时间比较长，对，会颜色会稍微深一点。我觉得一冻牛不会冻干对，它是软的，比较软，对，很好。
对，很好吃啊。对，很香，就我们销路最好。有个芭蕾跟明星，而且它就没有那个很奇怪的甜味都没有，就是正常的水果的味道，水果的甜，对，很好吃对。韩公，那个嘎妹柳橙吗？这个是柳橙吗？对，那个是香橙圆片，香橙圆片，香橙圆片，对，这个以前是社区自己种，啊，不过糖贡 h e 了，因为那个不够，所以社区种不完来卖啦。对对对，所以供不应求。对，现在是属于我们平镇社区附近的那个小农的原料，拿来给食品工厂来做加工。所以也是清用，就是用平镇在地的水果，对，平镇在地的小农的水果，对。所以等于说，它的核心精神还是不变，还是来自于自己的土地。对，对，那个支持在地这样子。对，然后还有这个雷梦。对，雷梦感觉很酸，我吃吃看。来介绍一下这个柠檬的。对，柠檬圆片它是我们果园里面也有柠檬圆片，那一样是生产不够用，所以我们好好吃哦。对，柠檬圆片也很受欢迎。真的会讲酸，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很好吃的。对，这个也很特别，就跟我以前吃到那个柠檬有一点中药的味道不太一样，它也是很原来的柠檬的味道。对，这个柠檬是专门我们种的是当做果干的，专门就会味道做果干的，干，没这样的市场卖的这种。还有青米一类样爱吃的懂皮皮，这是什么？这是黄金柚子皮。黄金柚子皮，柚子皮还可以做果干。对，这个也这个好软，好好吃哦。对对对，这个也其实我们的产品都还蛮好吃的，蛮受欢迎的。对，我没有想到因为沙琪发展遐飞，自家出的品牌，韩国的做出品质按好，韩国又特别有彩体嘅产品，韩国也多嘅钱又做得来回馈社会，回馈社会。有时候也是一件轻野蛮的事情，唔多也到其实韩国的非常非常多嘅事情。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会继续同大家分享咯。大家要轉到福起來咧，我係做一圈阿權妹，今日節目同大家來小姐啊，桃園平鎮嘅三岸沙期發展協會，今日就唔單槍照顧也到斯坦尼，應該本期也到上課食飯，本期也到退休過後嘅生活當精彩，應該係自家創嘅一個品牌，按到福樂三岸，福樂三岸，對，福樂三岸有個品牌，剛剛有小姐都有4種唔同嘅果乾，這個果乾唔單槍輕好食、輕簡單。米西以外，這個食材咪係對呀品質來嘅，就是懂菜體的食材，甚至連呀蛋糕包裝，這個看起來非常精緻的包裝，呀都係沙琪地度嘅斯坦尼呀都情愫化嘅，對，有會暗香呢。他們上素描課，對，長者上素描課的做的成品、畫的成品哦，我們來把它上色。當做我們社區產業果乾的一個標籤，那每一個口味都有不同的長者做的標籤，還有寫他們的名字，作者都要寫上去，簽名，對，好可愛哦，給他應該吃到很有成就感吧？對，那這個產品出來以後，等於是在幫助社區的產業，那也可以幫助社區。賺了這個盈餘以後，又回饋到社區裡面，所以其實從一個被照顧者，然後變成可以照顧別人，這個理念哦出發，他們其實是蠻有成就感的。超有，我都羨慕有沒有？就覺得做可以做啲方都按講嘅東西，韓國又做啲老呀青菜啲嘅東西同朋友分享，而且覺得我做得做一點事情 ，Visaki 沒做得做一點事情，做得付出的感覺，是感覺很不一樣。對，而且唔單槍有呀，清好食嘅果乾以外，還有另外一項豆腐魚，而且這個豆腐乳還沒一般的豆腐魚，它也跟果乾結合，也跟水果結合。對，因為我們從果乾出發，我們希望我們產品都跟水果有關，所以我們
跟社区妈妈一起研究出来这个凤梨的豆腐乳，对，好好吃哦，它就甘甘甜甜的，然后蛮下饭的。而且唔会懂咸，我刚刚挖了凤梨同豆腐仪，是完全唔会细咸，然后那个有香气，酒香的味道，发酵的香气，然后豆腐仪嘅香味，对，这应该很受欢迎吧？很受欢迎。好想配饭哦。对，那这整罐的豆腐乳，其实它连同它的浸泡的汤汁哦，都可以入菜，就可以煮成汤啊可以，然后或是去蒸鱼啊，蒸鱼用的汤都可以用这个豆腐的。因为我本来想讲，豆腐仪嘅米，迄讲拿来煮汤，跟没会懂下，唔会。因为我刚刚说它的味道真的是很甘甜，迄懂好食咧。而且唔好想讲，呀豆腐仪果干就本片人做啊，其实也得斯坦人他迄做得手工哦，也得哈贝迄加的来天数做诶，帮忙折的是他们在帮忙折包装的纸盒，对对对。但他们长者除了一起帮忙开发出这个豆腐乳以外，它的包装也是长者一起在生产过程当中帮忙折纸盒这样子。对，所以其实地沟厂当中加的，我们做的天一黑有事情好做，有事情可以做。天一黑加的，好像我就是也有我是一个工程的感觉。对，我们做的有贡献，有参与感。呀，对大家来讲，应该是动重要的事情。哦，大家都做动听。对啊，大家做动听啊。嘿吼，真嘅。动欢喜做。动欢喜做。哎呦，大家就会更愿意踏入社区，踏入协会。对。一起互动、动脑热的感觉。故说今日嘅节目当中，要同大家来分享，唔但像嘅有只协会，韩国有只品牌。还有那我以前嘅时候，轻重要嘅事情，就会今日复习卡拉 OK， 而请两位同大家来分享一下。我觉得这其实很重要。我们前面讲了高龄社会，也讲了高龄化社会，但其实这是有阶段性的。对。然后嘅台湾已经踏入了很多超高龄社会，身为嘛该很多超高龄社会，你像李志总同大家分享一下，什么叫超高龄社会？超高龄社会它的定义就是人口的年龄，65岁以上的人口已经达到25%以上，20%以上。那20%就每5个人有1个人是超过65岁，那这个就是象征的说我们的社会已经迈入老年化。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卫福部的台湾已经达到了。对，台湾在去年，2025年已经达到20%。超高龄社会。那我们在卫福部的全民健康白皮书里面就有提到说，怎么样来面对这个课题。那我们在去年我们社区推了一个共生社区的计划，就在研究探讨，我们参加了很多的工作坊，探讨说我们在面对老年化的情况下，我们的社区的生活是要怎么过。那我们就是创造一些可以不同年龄层可以共同一起完成的一个活动。不仅仅是长辈，还要有某样的年龄，不分龄的，对，一起参加的活动，全龄可以参加的活动。那我们有老幼的共学，那也有年轻人的就是表演节目，对。跟长者一起互动活动的一个这个节目这样子。那我们在这些活动在安排的时候，就是也是会有一些大学生参与。对对对，真的是全龄。台北商专对，大学生也会一起来参与我们的活动这样子。像常务理事，其实沙奇基金开始来做这样子的共生社会，已经开始在做了。给常务理事吃到按用嘅考场，也系讲按用嘅发通，你去家吃到用班。我知道哦，人家三门沙奇哦，做了动哦，伊加考场哦，出的素描。也讲书法啊，它还会有那个老少共学。老少共学意思是说可以老人家进来，还有小朋友，我们会邀请
那个幼稚园的，幼稚园幼稚园的一起来学像做一些手作啦，桌游啦，太强下，太强哎呦，做一样事情，给老人家大哥大姐看到生意呢，心情就动好诶，心情就好诶，对，对自己延缓老化都有帮助，真有帮助。嘿，韩国创安用嘅发通诶，唐共有一个发通基金做了3年呢，是圣诞节的活动，对，也是全龄一起参加的，对不对？那我们圣诞节活动是我们去年已经办完第3年，那我们3年的活动都是全部的社区一起参与，那包括国中、国小附近的国中、国小，还有社区里面的里民就一起来参与。那我们收集了一些环保素材，保特瓶啊，可以啊，兄弟，铁铝罐啊，超漂亮，还有对铁铝罐，还有我们玻璃瓶。这去年是玻璃瓶。那环保的材质。对，我们收集好，就是大家全社区，全社区一起来把这个素材收集完以后，由我们志工，然后清洗，然后把它堆叠成一个环保圣诞树的形状。真的很大，玻璃的，动态诶。给志工我谁给管的谁都懂辛苦哦。那我们的艺术总监就是我们的常务理事。真的哦，安强哦。来，其实你来发想迄太甲开飞啦，开飞出的迄个讲，比如讲像去年用铁铝罐，铁铝罐也太甲开飞出的迄个就。设计，设计后也就由我来设计这个它的流程，制作的流程。你应该要对起来冇按过那个建筑结构原理要注意。对，所以其实按用说起来也咩一种这个共生社区的概念。对，全龄一起参加。对，故说要收集，收集的过程大概要有3个月到4个月，好久哦。对，收集的过程多，对。然后收集的话，都就是像里庄亚的里上的居民，还有甚至像今年还有别个里的都来提供我们那个金门高粱9瓶，很棒。因为我们一个社区大概收集不到那么多，所以就召集大家一起。按用电都老要在看样，空态都喊卡多人做的强下来做。故说今本日节目当中非常什么理事长韩国常务理事什么也都来同大家来分享按好嘅一类消费，韩国按好嘅品牌，韩国轻松有嘅概念，台湾几件来都也超过年嘅消费，做得做蛮紧咯，大家做得好好强下来上款啦，希望大家嘅收看，等下休息一下，停停欣赏强下来做运动哦。大家知道有节目好看冇啊？我記得啦，我來福喜來嘅免數傾站，韓國客家電視台嘅 YouTube 頻道，咪記得我來傾站聽嘅韓國也影片嘅連結啦，記得我分享出去哦。